等一下，包拿起来。 谢谢小罗总。助理。喂，助理，放下手上工作来找我一趟。 江湖救急啊，海妹！欢迎大家来到月月直播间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嗨妹。今天是我们的店庆活动，给大家带来了非常多的衣服。怎么不接电话呢？哎呦，这这这可、个、怎么整啊？嗯嗯。哦，赶紧把干净衣服换上。哎呦，太感谢你了！我刚才还给我闺蜜打电话，让她给我送衣服呢。不用谢我，我是楼总的意思。 还有，他说方案那边你不用担心了，等他看完导演资料再说。哦、嗯，赶紧换吧，有事叫我啊，谢谢啊，拜拜。 和汪总是不是约了明天午餐约会啊？你不会现在还想和他试试吧？他心里有人了、啊，他知道，我也知道，怎么试？哎，我就是看他现在心里难受，我心里也挺难受的。没事儿，男人而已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反正。 姐妹陪你失恋，陪你逛街，这一个拜拜，下一个更乖。哼、嗯。好了，跟这个说拜拜，才能跟下一个 say hi。没错。哎，这边，啊、来吧来吧，快坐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刚刚在拍摄没看到手机。没事儿，我特意给你点了你最爱吃的烤鱼，快来尝尝。还是你了解我。嗯、啊，活过来，活过来。 嗯，嗯，你这裙子也太好看了吧？是香奈儿新款，我在商场见过大几千呢。你现在思路就对了，职场嘛就得这样，买几条像样拿出手的衣服。你之前那些衣服啊，没法看。这不是我的衣服，这、就是华雅的裙子。你现在已经穷到偷别人衣服穿了？什么呀，今天。 是我当客服以来最丢人的一天，是我来大姨妈弄到裤子上，被罗总看到了。这有啥的？他要是不帮你，他说明他人品不行。他还挺贴心的，还给你切裙子，在我这儿真假，不然呢？让我学撒甲方公司嘛。再说了，他只是做了一个正常人都会做的反应，可是我。 却没有做好一个合格乙方该做的。今天我连吹彩虹屁都吹的不顺。我告诉你，这剧情我见过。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真香可能会迟到，但永远不会缺席。幸云村。哦，那你会不会觉得那太朴素了呀？你知道那个村子？ 我从小在那儿长大的，那还挺了解的。那真是巧了，我以前去那儿取过景，村里的景完全符合这个广告。行，那导演你说定哪儿，那咱们就定哪儿。呃，导演，我跟你偷偷说啊，这小楼总不让我告诉你，怕你觉得不好意思。他看你那个电影《顽童》，看了好多遍，特别有感触。我就知道，楼总是有艺术追求的人，跟那些土大款他不一样。 所以，咱一定要把这个广告拍好了，以后多多合作。放心吧，我一定全力以赴。哎，等您新电影上映的时候，我们八二一定包场。嗯，那行吧，拜拜啊。嗯，呃，嗯、我跟你说个事儿呗。啥事儿呀？我决定跟马成叔一起住了。你要跟婶婶一起住？嗯。 你知道吗？他为了我，决定去人多的脏摊儿逛街，所以呢，我想着跟他一起克服洁癖这个病症。嗯，我说这事儿是为了你，也真是豁出去了。你说我们认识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有跟我们吃过路边摊。是啊，而且我俩都是没有安全感的人，性格也像，一点就着，所以呢，想着住一块儿能磨合磨合，挺好。 住在一起呢，互相了解了解，磨合磨合，挺好的。只要这次不是简简单单的谈恋爱，我是认真的。行，那你去吧，我支持你。那、嗯，嗯、给，好。请进。 刘总，已经很晚了，您还不下班吗？哎，呦，我还真没看时间，一会儿走。行，明早十点的选品会我安排在大会议厅了，您记得参加。好，十点了。嗯，行，你也快回吧。好，明天见。 娄总，晚上好，跟您汇报一下进度。目前拍摄都已经准备妥当，明天就准备出发去杏运村拍摄了。杏运村，我记得离市区挺远的。还好，开车一个半小时的路程吧。好，人生地不熟的，你们都注意安全。出现什么问题，及时跟我说。 放心吧，罗总，我小时候还在那上过学呢，一定会照顾好大家的，让广告顺利完成。哎，董姐。 村里今天阴天，感觉要下大雨啊，估计今天拍不了的。那设备和道具都到了吗？都到了。那就算不用，那租一天也算一天的钱啊。嗯，好，我知道了。怎么了？导演，那是现在有点阴天，然后这儿也下雨，要不我们等等再出发？大部队都到了。都到了。咱们也出发吧。山里边的雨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我们常年在外边跑，习惯了。再说了。 别让全组人等着咱们了。行，走吧。那您辛苦了。不辛苦。看看怎么样？啊嗯、你闻，你闻，你闻。嗯，不错啊。好。嗯、怎么样？哇，甜而不腻，有一种嗯初恋的感觉。你你品一下那个那个层次。 这个酱啊，是以红枣为主，玫瑰作为调料的。嗯，它这个口感就是清爽甘甜，女生喝也特别有好处。嗯，老总，这就是咱们研发部的最新产品——红枣玫瑰酱。刚刚说了对女性好一点特别重要，不过这个糖分高会不会影响了女性消费者的选择啊？啊、哦，不会，我们用的是甜菊糖，是一种天然的代糖，嗯、它虽然甜，但是热量是为零的。 女性吃了以后是不会有负担的，那就好了。所以刚刚喝着这个口感就是甜而不腻，哎，对、就是，这个特别符合当下人的健康理念。哎，这个就从口感方面啊，我绝对是举双手赞成。这个口感太奇妙了，你觉得呢？嗯，口感我没什么问题。这样，后续的你们俩来负责。啊、嗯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、啊。啊啊啊！这说一半你。 什么情况、啊？这个车不对呀、啊，这种路不至于磨成这样。那现在有别的办法吗？你之前没做保养吗？出发之前没有检查车况吗？多耽误拍摄呀！导演，要不你先上车等着，我去打个电话。 赶紧弄，赶紧弄，浪费时间嘛！恩恩，恩恩，上车吧，别着凉了。啊，这边没信号，我去打个电话找一下信号。啊。好。 我们。 你哪里受伤了、啊？ 毛巾，先擦一下。谢谢。旁边的袋子里有新的外套，赶紧换上，别受凉了。外套是我妈妈的，可能有点不合身了。你先换，我我下车了。哎，外面还在下雨呢，没关系的。 好了，以后啊，再遇到这种情况，别傻乎乎的自己往前冲，安全最重要。我没有故意去危险的地方，就是车子坏了，我找个人过来帮忙。那怎么不第一时间联系我呀？我第一时间给你打电话了。 可你电话在忙线，我就找了崔明过来。其实，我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你。嗯，所以我这不是过来了吗？ 喂，安,安娜，你去哪儿了？这下这么大的雨，多危险呐！呃、啊，薛导，我刚才去给手机找信号了，跑得有点远，您别担心。娄总他来了，我在他车里，您先走吧。啊，娄总来了！啊，那行那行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好嘞，走吧。慢点哦，我们这门槛高，你看我这房子，好久都没住嘞。 儿子和儿媳啊，在城里买了房，这就空着了。这两年呢，不是新搞那个什么，什么民宿吗？啊，我这才啊，想着给这个水和电呢、啊、都接回来了，还能做饭，还有网，还可以吧？啊，挺好挺好。这房间啊，卫生收拾得很干净，但是就是只有一个房间，不好安排住宿。哦、那,那有几床被子啊？ 有六七床嘞，你们人多吧？搭个通铺能睡下吧？睡肯定能睡下。难道让小罗总也跟着我们睡大通铺？喂，朱丽，是我。今天晚上的会议让汪总来主持一下，我这边网络不好，可能参加不上。没事，明天我正常回去，放心吧。啊，好，先这样。罗总。 小董在里边吧？啊，他在呢。啊，哎，您进屋啊，外面多冷啊！好。楼总会开一半就走了，是去找董董恩了。 谢谢哦。你休息。我走，不走，挺好的。那个罗英娜啊，哎呀，雨呢？现在是停了，嗯，但是天光也没了，横竖今天是拍不了了。待会儿通知大家早点休息，嗯，明天咱们早点开工啊。现在是停了一会儿啊，还要下的，还得下。是的，你们这的雨这么反复无常吗？ 说下就下，断断续续能下好多天嘞。别呀，这这这雨要一直这么下下去，我这拍还拍不拍了？我这。个。哎。要不咱们现在赶紧修改拍摄方案？你放心，一样拍出你们想要的效果。嗯，行，那辛苦您了。这不管明天是晴天雨天，这可千万不能再耽误进度了。是是是，行了，我也别闲着了，我去找几个主创碰一下头，商量一下。好，辛苦你了，导演。都不容易。姑娘，哎。 给你个军大衣穿上，外面天气冷，别冻着哦。哎，谢谢你，不客气。闹出人命怎么办？ 不要做的太过火了，惹一身麻烦。苏总，我只是想吓吓他。够了！以后你只负责打探消息，其余的事情不要擅自做主。把他们的拍摄计划发给我。是。您太客气了，一件就够了，一下就够了。来来来，来穿上，穿上，穿上，穿上。行行行。 好嘞，跟我阿姨那儿还有啊。好，咱们吃饭吧，上阿姨家吃去。哎，没事儿，阿姨。合身不？合身。合身合身。来来来，我呀，就是拿着这被子。来这个，棉好，我得赶紧给他们送过去。哎，小龙，别别别，走别走。哎，你娶媳妇儿了没有啊？我有个表妹长得可标致了，要不今天晚上到我们家吃个饭，我介绍你们俩认识认识。哎老公。 冷不冷呀？快快快，穿上！我特意给你拿的大衣。哎，姑娘，你是他媳妇儿吧？大救你哎，我就说嘛，这么好的小伙子，怎么可能没人要嘛？你看到没有？他拿的这些都是给你准备的。对呀、啊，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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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啊冷啊,啊，啊、怕你冻着。这些都是他给你借的。这姑爷还挺会疼人的、啊。他平时啊，工作比较忙，很辛苦。 哎呀，你心疼媳妇儿就直说，没人笑话你。人家两口子嘛，这样心疼是应该的，对吧？新媳妇儿，你是不是心动他呀？肯定的，不好意思了是。是，我们老哥，嗯，人特别好，特别善良，而且特细心，会照顾人，而且还质朴，这从头发丝到脚后跟都特好。阿姨，那个。 I, 谢谢了，我们先回<好>啊，先走了，<好>谢谢啊，好了好，走好，哎呀，钱又没拿，哎呦呦呦呦呦呦，还差什么跟我说啊？哎。